刚刚把锤石办了，说明刚刚落了锤石还是让光姐还是挺有为之丧胆的感觉。 对感觉到还是有点烦这个英雄，所以说选了。但是你不办晚安妮，那我这局就拿安妮给你看一下。卷毛也很喜欢晚安妮。我还行，其实我每个辅助都差不多感觉。哎，光姐这边拿了个曙光，其实曙光有点克安妮，我是线上有点克安妮的。其实我一直都知道曙光很克安妮。对，因为我自己打下路，我知道我下路打对战的时候，那个侍女，比如说就指过去的安妮人就不见，就变成灰了，因为安妮太脆了。这样的话，光启拿了位加曙光，这样的话感觉光启首先他拿了曙光就有点想吗？有点想换线了。而且他们前面三选的话，感觉这对于对面对于 OMG 的开位点是个考验，卡莎音加位加日女，感觉这个强秒有点无解、啊。感觉 OMG 他不应该这么急着拿安妮的，他把安妮后选点，他其实他不敢，光启不敢拿位加曙光的，因为其实还有莫甘娜存在。对，莫甘娜是很克这两个。哎，大哥要上单莫甘娜了吗？看来 OMG 知道了 UZI 说我玩不了这英雄，说 OMG 说这个阵容我拿什么 OMG 如果硬拿这头莫甘娜的话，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对啊，看这个安妮的丢给上单还是辅助还是中单，应该是上单莫甘娜。上单莫甘娜，大哥我没见过他玩安妮。上单莫甘娜的话其实大哥不需要玩，因为这个英雄其实谁都会上单。不过这个莫甘娜我觉得选的真的不错，这头选的就是很克这个位加曙光就已经没用了。光启是万万没有想到，就是说你把安妮去打辅助了，你还会拿一手莫甘娜，这是光启万万没有想到的一手。这样的话看 OMG 这手坑的还作用比较大，但是看大哥大应该是上单莫甘娜，看大哥这手上单莫甘娜会放在哪里，或者是如果是上单卡莎琳打上单莫甘娜的话，我觉得卡莎琳比较爽。虽然说卡丁也不会怎么样，那你要说的话上单安妮，但是我感觉大哥会玩上单安妮吗？没见过玩过。我就打个比方，因为现在是上单莫甘娜的可能性最高。如果这样的话，上单卡萨丁就不对，这把还可能上单冰女。哦，这一盘的话是中单莫甘娜，上单皇子吗？觉得这手应该还是没选定，应该我感觉应该还是会选一个中单吧。会换一下吧。应该会选一个中单吧。MG 的这个阵容选的有点。对，他最后一手没有选定。应该会换个中单，他现在再讨论一下到底选什么吧。如果这个选定了，我觉得应该就是中单莫甘娜了，然后上单皇子。啊，选定了。啊，上单皇子，中单莫甘娜。那这样的话，其实这个阵容的话，还不错吧。看这局无状态的表现了，其实因为无状态就是为团队牺牲，拿来这手中单就是康特你。哇，那这样一选的话，这一手 OMG 康特了，把光启这个上单康特到死啊。卡拉丁完全没跟他跟皇子打，吊起来被打，而且你打野还是个位，我打野还是个瞎子，你怎么跟我打？二 v 二也打不过，就很简单，你卡拉丁满血，我皇子如果前一直推你线，我瞎子和皇子满血越你塔，你信不信？你服不服？这样的话，这个 OMG 这时候拿人还挺精髓的、啊，挺精髓的，说实话。就是我本身万万没想到，就是你安妮已经打辅助了，你以为 OMG 就是说上路和中路都不会玩莫甘娜，结果就是无状态。万万没想到这一手，这样的话这个位就很难处理了。首先而且上路也吃亏啊，这样的话上路很难打。对啊，首先这局中路是位置没有机会抓了，任何机会都没有了，就是你想抓我莫甘娜那你很难。而且很关键一个点就是你把莫甘娜放到上路，卡拉丁是无脑发育的，就是无脑发育。而且但是如果你把卡拉丁放在中路的话那就不一样了，卡拉丁放在中路的话莫甘娜一直推卡拉丁的线，卡拉丁就很难打。这样的话这一局的话来说，光启的 BP 上又吃了很大的亏。然后而且这一局的话是什么，光启下路里面下路是小炮加日女，他没有想换线，但他上单是个卡萨丁，卡丁的英雄都知道换线其实很就废了，就很弱了。而且对面大哥是王子，你就任你换，王子这英雄不怕换线的。这样的话光启首先对线就是分路上面来说，对光启来说就是一个很大的难题了。这边要看一下，看一下光启的到底是怎么分路，还是硬着头皮去对线。如果从我的角度来说，光启这局还是应该，如果是我的话，就是说光启，我应该会让光启选择换路，因为他们首先下路就已经很难打，上路也很难打。反正光启的阵容选，其实说实话，太被克了，太被 OMG 的技术克制了。看入侵野区 ，OMG 入侵野区应该是抓不到人了。就是来把经济野区做下视野，气势上压倒一下，就像经济野区做下视野，因为曙光这英雄一级团是一点用都没有的。然后安妮还是纯了晕了，安妮我中单莫甘娜应该是这次 LPL 第一次登场吧，好像别的队没有玩过中单莫甘娜，都是上单会有玩辅助最多嘛，辅助肯定是最多、中单莫甘娜应该是第一次出来，对，可以期待一下莫甘娜的表现，看看他应该会选择什么，中是时光沙漏还是鬼术沙漏，感觉鬼术猛一点，因为
莫格纳挺需要潜 CD 的，是挺需要，但是时光杀手也对莫格纳来说，莫格纳这个英雄就是玩得好的话 Q 的损的那个技能就特别变态，就 Q 一个死一个 Q 一个死一个，这英雄哎，你看他刚刚这瞎子想干嘛，这两个还有按那个复仇之刃跟安妮签订了协议，对啊，他然后他在中间插在脚上第三者插足第三者，哎，这一波啊、哦、没进来吧，应该还进来了，这波应该到交技能了，交技能起码要交个闪现，要交闪现，有的还有的还挺果断的，没有说再过再走一下，再走一下估计就要交两个技能了、嗯、再走一下就是要吃一瓶血都回不上来，对，他现在吃一瓶血药的话就回上来了，但是这样的话感觉这一波感觉安妮本身下路是优势的，这样的话因为安妮跟夏洛去抢红了，所以这一波优势就没了，去反红了，让他等就夏洛就得看了，等曙光到三级过后，其实曙光就已经不是很怕安妮了，就是从我玩了很多辅助，就是知道曙光是看到安妮，就是前三级也许我会很怕你，我不敢轻易的指上去，但是到三级过后我有个护盾的过后，就是有个 W 过后再换你就不敢了，哎，这波安妮想干坏事，有个晕晕手上，而且后面是跟个瞎子的，这样的话小爆好，先这个减速，小包要死。如果小包不第一时间交闪现要死啊，还是果断交闪现呢？是的，把双刀交的话，这样还保命、啊。哎，大五零又踢回去了，好，这波耗一下血，耗一下血量，这样还帮悠哉缓解一下压力嘛？因为前期的话，嗯、刚刚这样一波的话，其实下路就没有劣势了，对，只是说亏个技能而已，亏个技能。但是光启互换红了，就是跟光启下路差不，就我想一想，光启下路前期很难打，嗯、没到三级前就拼了命的压你。看看优待会把这优势扩多大吧，哎，不过两级的时候优待是要小心的，你是没闪现的、啊、日女两级指过来可能这个小炮一屁股就把你坐死了，现在的话就两边，其实这局的话两边下路会打得很凶，大哥上路肯定是稳压卡哈丁的，卡哈丁这个英雄是完全没法跟皇子操作，是完全没有办法操作，这个其实有一种就是缩在塔下直补塔刀，但是我打个比方，你玩个卡哈丁，我选个皇子，你上路十分钟被我压三十个刀，你这个英雄选来有什么意义呢？就直接被我经济上就被我压了三十个刀，而且你估计还比我落等级，所以就选这时候选的就很亏。而且战略上来说的话，皇子其实不会比卡哈丁作用小。好、哦，到两级了，一个两级，一个三级的，这样的话，其实下路的话对线来说，优待还是有一些优势，就是因为曙光和小豹没有到三级，如果到三级的话，我感觉曙光和小豹哎这波不太会怕他。卫士来到上路想。干一下勾勾印，这波勾勾印是压线压的比较凶，啊、好，我先上了。还有 EQ。哎，这个位置没有蓄力，他要先逼皇子交闪。哎，这波 EQ， 这波应该到走远了。一个 Q 有没有 ？Nice。哎，这个盾差一点。皇子三级是直接很机智的学了一记 W。其实说实话，打野皇子三级可能会学 W， 但是线上的皇子三级基本上都会点两级 Q 的，因为两级 Q 耗血比较猛。他当时也是蓄感觉到了呀。而且刚那个位很自信，他是觉得他肯定死了，就直接抢上人头了。就直接没有闪现继续跟，也没有说。那这一波的话，其实这波 OMG 就很大哥就很赚啊，他这波其实也不亏兵线，直接穿过来，还换了你个卡哈丁闪现。哇，这上来就先戳你一下。但是其实这一波也卡哈丁也无所谓。而且就这样来说，卡哈丁没有闪现的话，相对于位置比较，相对于皇子是比较危险的。对，而且这波线还是慢慢，虽然是慢慢推向光启的，但这波线要推多久，这就不知道了。看大哥把这波线能推多久，还是迅速上路压的还是比较凶的，因为其实到三级过后他们现在血量不高不敢拼，晕一波打一套死。哇，这一波他们俩的交流还是挺好的，就是交流好，安妮闪，因为安妮知道你小包没有双刀，知道你小包没有双刀了，哎，这一波哦，包抄一下，应该是两个都要交代的，都要交代，看大哥想换，应该都是。哦，这个曙光要取消吗？没有，他想来换这个。哦，原来中单莫甘娜是带着传送，哦、他应该是想没注意。我总感觉这个莫甘娜死不掉，因为他有个护盾嘛。这就是莫甘娜的优势，就是看到你整个阵容。哎，我刚武装他那个闪现 Q 还是挺准的，很果断。挺果断的。如果那个 Q 不到，自己就黑了。说实话，挺赌的。哎，这波是雷月塔，哎，这是皇子，应该还是能死吧？啊、哦，应该还是死了。他换了一个，这换了。我跟你说，这波如果皇子个 Q 完了。哇，大哥这个感觉黄大哥、这个、大哥这个背要背大锅，首先 EQ 就够 Q 空了 ，EQ 倒是稳死的，怎么都得死。他们就是没有 EQ 倒都硬、嗯、就是硬 A 的吧，这个黄卡丁快给 A 死了。这样啊，这波刚才其实大哥还是有救的，他就是 Q 倒再 A 一下，对，就是、卡丁还是会死，但是还是没有 Q 倒，而且刚刚这波失误就比较大。刚刚卡丁是没有回家，就是硬吃血瓶吃上来，这波把这波传统用了，这
那其实这卡丁没有，刚才卡丁回家了，卡丁是走上来的。哦，走上来的。是因为卡丁把线推了台，他的满贯装备，然后直接走上来，省了一个传送。我、哦、这一波的话 ，OMG 这一波越大了，失误太大了。按照还杀了光骑又拿龙，这波节奏完全就被光骑拿过去了。前期又是光骑的优势，看光骑这局能不能阵容上来说 OMG 的优势，看光骑这一波。好、哦，这个自己应该都要走远了。闪现，有闪现也得给了治疗。哎，小花，我觉得应该是帮他挡一下。对，小花，我觉得刚刚应该是可以过去帮他卡一下。我觉得小花太那个，要是我是那个小花，我就放接 W 上去跟他。我不会 W 他的，我肯定会对走到他前面，就是帮他挡下技能，打他们 ADC 两下了。ADC 毕竟是我好基友啊，不能这样放弃他。那 ADC 的火力转移一下子，不能够说一直无压力的 A 我辅助的。那现在的话下路又很难了，因为曙光连死了两次，而且现在曙光必须要互换打野来了。而且你可以看看这个补刀，斧头这么加了小炮一倍多了，而且又在这局直接选择出卢安娜的飓风。这样的话就是我说的那种，就是攻速极限攻速流，极限攻速流。这个英雄出这个东西，其实在排位中我就认为杀狗特别简单，因为这个英雄就是。他出卢安娜飓风很简单，就是他不需要靠自己的攻击力打伤害，他就主 E 打那个被动，而且最关键是这个 AD 的技能，就是他那个 E 是可以无限叠的，对，你知道那 A 出来的无限叠、啊、无限叠叠很多把剑的，就有时候比如说你玩打小龙打大龙的时候，就可以看到那个大龙小龙上插了无数把刀，然后爆一下爆一两千点血，爆一两千我没见过，反正我见过我玩这个英雄打大龙上就爆了一千多点血，1600多点血。哎，这波想干个大哥，大哥应该走远了。哇，大哥，这一局，这把上路的话，这把打野和 OMG 的打野和上单完全没有节奏，就前期线上就已经崩了。大哥拿了两个人头。对，大哥这一局话来说，就等于是崩盘了，因为你首先上路那波越塔失误太大了，而且那波很关键是卡里没有闪现，就是硬走位，走位走躲到那个 EQ， 还害了 Lovely。对呀、啊，还害了 Lovely，而且这个卡丁是主一的。主一肯定是没有错的，因为因为打的那种近战就是伤害很高一点，打 AD 英雄就都是主，对，因为打你只有打 AP 的时候才会主 Q， 就是要那个护盾。但是 OMG 这局是下路有优势，上路是劣势，正好相反，看看这局是卡丁能带节奏，还是 OMG 的下路能带节奏？是的，感觉我个人看好优待一些。怎么说呢？我觉得这把的话，卡丁和他们中上也都很废，光骑是下路崩了。然后 OMG 是上也崩了，其实浪人也不能说崩盘吧，只能说他那波确实被大哥害得挺惨的。是的，我这么相信你居然这样搞我。从现在来看，就是现在，但是卡丁这英雄即使现在拿两个人头，他发育起来还是需要一段时间的。这局的话，光骑现在很套路思路很明显了，这波你既然你下路崩盘了，那我也只有帮助我的优势路。大爷就选择帮优势路，不停的去干你大哥。这个位又要去上路，有大招了。这波估计上路又要搞大哥，我看大哥能不能闻到味道。下路又打起来了。啊，这波小炮是在被晕的瞬间 W 走了。这样的话 ，OMG 顺势拆了下塔。这样的话 ，UZI 的补刀领先了这个 ADC 40个刀。是的。然后还杀了，还有一个人头，两个助攻。这样的话，光起下路已经是等于崩盘了。但 OMG 是什么呢？哇，有可能。等一下，就是 OMG 拆了下塔，看 UZI 回不回城。如果 UZI 回城，他就最好的办法就是让大哥去下路，我上路打你卡拉丁，换一下就是把我的劣势路就是换下去，让他发育，让他偷发育，对，这样的话是最好的选择。看 OMG 会不会这样实施吧。好，这里是 TJ 网友的提问，卷毛和我们说一说机器有什么小技巧，钩子怎么？勾得准。机器人的话，技巧来说，我感觉技巧没有什么特别多的技巧吧，就是更多的是预判感觉，对，更多的是感觉和预判。然后如果真的说技巧的话，就是说趁 ADC 补刀的一瞬间，因为有的时候就 ADC 要补那个刀嘛，你趁 ADC 站一个比较好的位置，知道 ADC 要补这个刀的话，这个 Q 还是很准的，但是好像没什么。哇，反杀，这个位是救了这个冰女一下，刚刚那个差一下杀的，如果平 A 出去他就死了，然后位是直接 Q 把他那个打断了。 这波还是不错，这波拉二零就有点郁闷了，就是我来本身我又被卖了，稳杀的人不能说被卖吧，稳杀的人。这波这波还不错，这波光这个
打野的反应还刚才那个刚才那个我也是被那个野区的那个鸟救了一命，刚刚莫卡Q那个鸟上去了，这波的话大哥要死啊，扛塔拆这个大哥感觉有点搞笑啊，这局有点迷啊。不过还好起码没有经验，没有人头，起码是被塔杀的，如果被人杀的话那他这波就是罪过了。哎，这波这个曙光有点装要死啊，一点点差一点，这个曙光有点装呢，他觉得自己很硬，对，他认为强行认为自己很硬，这样的话其实优待的优势越扩越大了，这波这个没大的。好，这个安妮有点装了，换了一下，一换一，这样的话 RMG 还是能接受的，因为刚才这个 Q 还莫格纳 Q 的还挺准的，他选择鬼术杀漏，应该是杀漏吧，下线应该会鬼术，这个版本说实话他这个版本还鬼术还没有加钱，就这个版本鬼术是最变态的版本，最便宜的版本，又便宜又就这个装备属性太好了。看一下优待的装备是罗安娜飓风，裸了一把罗安娜飓风，还有攻速鞋，他现在攻速特别快，他就选择带线了，带线就无敌。这个他没有选择去帮大哥，他选择就自己发育更好，发育了，对，自己发育更好。其实 RMG 的隐患就是这个卡拉丁3-0的卡拉丁，发育也是很不错的。这里拿第二条小龙，哎，这条小龙想来偷这条小龙吗？哎，这条小龙不好偷呀，大哥是传送过来，无动态传送过来，哎呀。他们两个都带有传送，都带传送，不知道是谁传送。对对对，就只能看到一个光。这样的话，这条小龙感觉人数上占优势。人数，但是他们没准备来，是因为这小炮发育确实很差，他们不一定敢打。看优待的攻速特别快，一跳一跳的。滑板鞋。这个英雄观赏性啊，还是非常强的。他弹狗一样。虽然这局什么光骑是五个人，但是他们不敢打，就是因为首先莫甘娜已经很克他的阵容了。是的。然后另外就是他们 ADC 发育不好。优待也许能打出很多伤害。哎，这个安妮是选择先施针附一下鞋子，附闪现，因为安妮还是比较施闪现。然后先出了个圣杯，应该是要出。哎，大哥这波好像跑不掉了，被包上来了。大哥这波好像要交代了。大哥这波应该是他如果不交闪现就交代了。哇，这个位，这个位撞墙了。但是应该还是要死啊，这个是你的这个大还是大长头？关键是我在想，我这么厚的墙，这么厚的墙怎么可能穿过去？哦，大哥这局他有点郁闷，也是一脸迷茫。这局有点郁闷了，但优待还好，就是优待确实很肥。好在是优待肥，如果这把如果 OMG 下路没有优势的话，这把游戏就很难打。对，但话光骑着卡拉丁已经是个隐患了。趁着曙光刚去游上一波，来迅速拆下你下二塔，耗下你下二塔的血量。其实光骑上单打的都不错，对，光骑这场比赛打的都不错。这两局上单，就从这两局来说的话，他的表现是比大哥强很多的。嗯，大哥感觉有点闷油呀，他这两局，首先是蓝魔太装了，被刀锋杀了，然后这一局的话就是莫名其妙的越塔失败。是的，哎，这个大招你看到两个看，哇，这波冰女经常是，哇，这个 A O E 是直接打到三个人，优哉是直接被秒了。这个盾当时是没有，因为刚才冰女的大招是冰女一个大招一个 Q 是 A O E 直接把。OMG 的三人全部打残了，打野辅助还有 AD 全部打残了。刚刚而且刚刚是什么？刚刚是因为安妮先手闪现过去，是 OMG 先手，然后是无状态给 UZI 套了一个盾，但是他那个盾的时候，这个光骑的中单也许是细节处理的很好，他先用 Q 把这个盾打消了，过后再用一个大招，这样的话这一局感觉这一波死的话 UZI 就感觉就很难了，而且这波小炮收了两个人头，小炮收两个人头呢。这波节奏很关键，其实这个小爆收两个东西，他现在已经经济就不会差这个，差这个优待很多了，不会差优待很多，一个人头20个，15到20个补刀嘛。而且上单大哥还是先选择出了个提亚马特，选择先出一下输出装补一下输出，但是他这样的话 ，OMG 有很长一段时间很长一段时间是没有前排的，他现在要转肉的话要需要很长一段时间。是的。这样的话，刚刚那波团其实对 OMG 来说是很重要很重要的，因为其实当时那波团是。那波团如果 OMG 赢了，他就能一直把握这个野区的视野，如果输了的话可能也不会对 OMG 造成太大影响，因为光启毕竟是个新队，他们对野区的控制还不是那种欲望特别强，就是可能就偶尔会象征性的来做一下视野。这波的话怎么说呢，就是反正对于 OMG 来说不是特别好，因为你下路最肥的点已经又死了两次。这样的话从现在来看 OMG 又是前期很一个很劣势的、劣势，而且刚刚那波团已经就赢在这个力上座打了太多了 AOE， 太多了 AOE， 刚刚力上座那个大刀还有那个 Q 直接打中三个人 AOE， 正好他们都站一条直线全部被力上座 AOE 打到。
看来光启的中单和上单打的都还是挺不错的。刚才那一波小炮其实是没什么输出的，他就是跟在后面捡，然后力上头全部是力上头打的伤害。对，全是力上头打的伤害。刚刚那伤害还是 OMG 先开的，因为复仇之魂把那个安妮吸进去，丢过去了。对，丢过去了。这团开的还不错，但是没有想到力上头表现伤害好高，表现特别好。他现在是光启的这个新中单打的确实不错，鬼术加沙漏。这样的话，其实看来无状态也是想鬼术加沙漏的，但是在刚刚那波团。还是让利桑佐先出了这套装备，而且说实话，这把利桑佐真的优都挺多的。对，前期光启真的是很就不，如果不是利桑佐前面这个节奏还可以的话，光启这把我感觉应该很被动，不是很好打的。对，光启我记得这个利桑佐下了游走拿了一波双杀，然后上路就帮了卡拉丁杀了大哥一次，反正这把利桑佐存在感还是蛮足的。现在 OMG 就是不能够去上路，就让把大哥放养了，就是通过其他，因为其他几路都是。起码他的下路还是可以说是优势的，通过他们中路也是一个就是五五开吧，就是通过下路的优势来进行选择，就是一分蛋把我优势路扩得更大一些，劣势路在上路自己吧。啊 ，OMG 现在是非常想拆这个，哎，大哥这波卡林就感觉到有点郁闷呀、啊，卡林为什么不去找大哥呀？卡林刚才是把那个上一塔拆了，是的，现在还在带，因为卡林哎这波。想开，但是没什么机会，没有大到人。但这个二塔的话，估计是要不了了。要不了这波是没有技能的话，应该要不了了。不过除非卡丁传到后面来打一波。这波卡丁其实在上二，其实这波的塔没血，其实放一下，我觉得也还行，也能接受吧。正好给小炮一些发育时间。卡拉丁的话是在带上二塔，估计这波能把上二塔拆到一半血。二塔放二塔。大哥迅速回防。大哥去找他。对，大哥去找他。其实大哥是打过来，但是大哥守塔，他守塔。但这个塔要结束，被拆掉了。要被拆掉了。我还以为这塔是拆不掉了。大哥，这个卡丁。不应该怕呀，这卡丁不应该用第一段时间 R 来跑的，其实大哥打不过他的。对，大哥打不过他。大哥其实哎，你想想你四杠零不敢打零杠三什么意思啊？对啊，没看懂啊。这个其实他当时刚刚这个卡丁感觉有点走远了，他这波是被莫甘娜包了，包抄了，还不如刚刚直接单挑。其实当时其实他跟大哥站着撸，大哥都撸不过他，是啊、但是他没有选择。哎，这波大到这个力量头啊，大到这个哎，有的还是要被秒，有的这个位置大到直接签到。这个李尚卓还挺果断的，这波的话估计要掉中二，因为当时他知道莫甘娜没有在中路，没有人给他这个盾，没给他盾，所以他选择开的还挺果断的。只能说刚刚那波卡丁还是挺迷的，其实他跟大哥打，大哥就会跑，真打不赢他，真打不赢。迷之虚，你想要你四杠零都不敢打零杠三，那你要多少才敢多少数据才敢跟别人打？正好刚刚大哥收了个人头，他选直接抽了，又是一条小龙。这条小龙应该是 OMG 是应该不太会。不过光启这波双 C 位有沙漏的话，对于 OMG 来说是一个不好的消息啊。而且这个位还是挺肥的，其实位、啊、皇子是纯输出装，如果被控到的话，一秒钟就死了，是秒死了，没有任何伤害。所以说现在团战的话 ，OMG 还是不能够光。而且我觉得这个皇子是真的是不好切到光启的开位点。对啊，我卡丁可以飞，可以中亚，我力上都有大招有中亚，小炮都可以。射程长可以跳，基本上是很难出的。王子想打 EQ 到小炮，除非从侧面切，不然从除非是自己，我觉得是光启自己 C 位打出来的问题。如果这把不是光启 C 位打，是那个皇子是很难出到对面开位点的。其实皇子前面的唯一的能打开局面的点是在于他们上路那波月塔，那波月塔如果把卡丁越到的话，卡丁这局就崩了，这局就很难打，就是会被无限越，只要你。皇子这个英雄滚雪球能力特别强，你可以看到前面卡拉丁四杠三的时候，其实打零对于这个零杠三的皇子还是没什么办法，就还是只能看他打钱，就是我们两边就打钱还是没什么办法。如果换个别的英雄的话，你想想，如果皇子四杠零，你看到这卡拉丁是连你连线都不要上的，兵都不敢吃了。但从现在来说的话 ，OMG， 其实 OMG 这局的话就是会有一个很大的隐患，就是无状态其实是个莫甘娜。其实你看 OMG 比赛很多局势都是无状态打出很多输出，然后又在无状态一直是 OMG 一个最稳定的最稳定的输出点，就是团就是我也不需要，就是反正就是打团稳定输出，然后装备也不会落，反正伤害也不会怎么样，就在收割嘛，他的输出很稳定，然后又在收割。但这局他是莫甘娜，其实莫甘娜这英雄就是拖到后面的话输出就不是很足了，对，他前莫甘娜前期中单能力特别强，对，所以说中单莫甘娜为什么没人选，就是因为一个隐患在这里，就是打到后期输出很乏力。因为莫甘娜被削了一次，他那个大招很容易判定就是直接断掉，所以就比如说像那种灵活的人，莫甘娜大招可能就不会牵得太好。刚刚就杀了卡丁的话，其实卡丁自己失误，我觉得卡丁有就是刚放大的那一瞬间是可以闪现走的，然后他自己没有闪现，是被
是被无状态跟了一段闪现，他才放弃。无状态还挺果断的，就直接闪预判你闪现位置。其实他有那么一秒钟是可以卡点死，直接可以闪现走，他没闪现。他估计自己放弃了。现在光启的话还是有一些优势，就是他们现在团战输出很高。嗯。OMG 撑顶不住，因为他们没有前排。他们 C 位该有的装备都已经有了，现在这个点的话，他们现在应该是打不赢光启。就 OMG 现在还有一个好消息，就是 UZ 的发育也还行嘛，但是小波的发育也慢慢跟上了，本身是一个崩盘的下路，被小波慢慢的混起来了。对。就打下路最烦的就是那种，就明明我给你打崩了，对，但是能混。能混起来的。对。打两波团收割。就刚刚那波捡几个人靠利桑多的输出他收割起来了，这样的话他现在装备也不差，就在这个分段在这个时间段也应该有的装备他也都有了。是的，他现在就差把电刀，他在下路继续打回前，就电刀就出来的话，他们光启就会选择，应该会选择小炮的英雄，有无尽电刀和没有无尽电刀是两个英雄，两个英雄，对，他有了这两个装备就可以，他输出装成型就可以无限，就只要就一直跟着团就会无限有钱。大哥现在真是每走一步都要很小心，不能再死了。大哥现在不能再死了，他现在再死的话，他这个团队等到要这把要等拿咒的话就很难打。应该是大哥第一次玩上单皇子吧，以前大比赛没见他玩过，可能对英雄的会练嘛，应该会在收账可能会练过几局，但是在训练赛中也许没有拿过吧。对，感觉大哥是拿手的英雄，还是兰博啊、刀妹啊，还有大树这种英雄比较、嗯、用的比较顺，比较团战型的。对对对，英雄。那这局其实他们选的 BP 是 BP 的很好的，但是就英雄熟练度问题。所以说英雄熟练度还是很重要的。像皇子这个英雄就是 EQ 不到人，就是个麻瓜，真的就简直就是麻瓜，根本没有任何作用。就是还 BP 做得好，但是还要考虑英雄熟练度。对，所以这把 OMG 的 BP 做得真的很好，我觉得就是这个选就是反 counter 啊，就是迷惑对面啊，就是已经其实做得很好，只是说自己打的有点问题，我觉得。嗯，就是英雄熟练度嘛。对，就是大哥的 EQ， 配合大哥的 EQ 直接带崩了整个上路。那波 EQ 是我万万没想到的。因为当时卡丁是没有闪现的嘛，就觉得卡丁肯定死了，你满血也没用啊，在台上你没闪现。也是卡丁的神级走位，大哥给了一个卡丁神级走位，太骚位。对，给卡丁一波秀的机会。是。这样的话，光启这边还是选择就打下前，因为他们现在不好推，就是因为小炮的装备还没有足够成型，他要等小炮电刀过后。啊，这波回家应该电刀应该会有电刀了，有电刀过后他们就敢慢慢敢出去打了。这个利桑佐应该是要做个，但是光启其实是做了法相，按照他这个队伍应该也许不太会去推。但是这波利桑佐装备特别好，他现在23分钟有鞋子，还有3件套，他这个装备发育已经。但是，就从我感觉，光启这从刚刚那局的经验来说，光启现在不一定敢推，就是因为其实他们阵容还是被 OMG 扛着的，毕竟还是有莫甘娜的存在。但莫甘娜他要是给一盾的话，只能给一个人盾啊。对，他就给 ADC 啊，只要给 UZ 就行了呀。但是我感觉他们开有点这么肥，他不一定保得住 UZ， 说实话不一定保。就是因为利桑佐的伤害太高了，要看这个莫甘娜学了几级盾，但是他中单又不可能学那么高级的盾，应该是主 W 副 Q 的。对的，应该是一级盾的。所以说现在的话 UZ 直接出个水银，又出了个水银。是的，他这局很机智，知道对面的 C 位，一个位，一个曙光，一个利桑佐，就是瞄准他的。像位那个大招，其实出水银的话就是。他如果你在飞，你是解不掉他大招，但是你在可以在你起飞的一瞬间按下水银，就是你可以直接落下来，就不用飞下来，不用飞上去了。你飞上去的话，还会有一秒钟飞在天上。他出的水银，我觉得主要是防日女的。防日女，对。对，防日女和日女还有冰女。对。光启这个小炮，慢慢的发育，已经发育的不错了。25分钟有个，就算无尽电刀一个正常发育吧，算是个正常发育，不是算发育很好，是个正常发育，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哎，这波直接开大招。想给瞎子打残血，估计是没想杀人，就是想打一个血，把你血量打残了，这样小龙就不会要了。但是这波 OMG 感觉还是要这个小龙，因为其实你没打掉我瞎子多少血啊？第三条小龙啊！瞎子在不停的磕血瓶，哎，这个 Q 是被磕的，这个先耗一下血。哎，这个大招，安妮这大招还不错，开了两个人，还行。但这波的话是直接把这个位给开没血了，这个位应该是要走远了，临时之间放了个大招。这波感觉 OMG 要赢啊！这波 OMG 应该是要赢的，冰女那个大招放的都不是很好。这波卡拉丁是收了一个残血的瞎子，看这波小炮的走位有没有？哎，金身，这个金身是把这个小炮给秀。哎，这个卡拉丁不错，一个极限几率的 E 预判了一下，他金身就金身的金身结束的时间刚刚好，刚刚好。这样的话，其实 OMG 这波的话其实就不是很亏了。这波团本来就是，如果打得不好的话 ，OMG 这波可能要0-5团灭对面了。0-5倒不可能，因为卡拉丁这波发挥还不错。刚刚那个波。魏和冰女大刀放的都不是很好，魏是没血，是随便放了一个。不能，
不应该硬打呀，这波卡丁其实能收割他们的啊、哦，还是选择放没有自信。其实我感觉一点嘛，主要安妮有个晕啊。安妮是有个晕，其实他们两个一瞬间能给这安妮秒掉的，卡丁一套就给安妮。只要安妮上攒个晕，他也不太敢上。他比如说飞过去，安妮一个晕，皇子一 Q 啊、哦，然后 AD 随便按一下就死了。这一波还是挺稳健的，因为他毕竟六杠一嘛，他不想还行吧，不想把自己的优势浪费了。主要还是只多死了一个人，还是能接受的。对，本身这一波团其实光体的每个位置发挥都不特别好。嗯。因为首先位就等于位是白掉了很多血，一个是位，首先曙光把大招丢了，而且曙光也被打残了，然后位也是被 AOE 打残了，然后直接是临死之前放了个死亡大招，然后冰女也是随意的放了个大招，然后就是这波 AOE 没有打出来。好在这波卡丁发挥还不错，是极限收割了两个，小花的发挥也还行。对，所以说这一波导致没有 OMG 没有赢下来，这样的话其实刚刚的就不算是 OMG 不算是取得很大的优势，只是说稍微打回来一点点。经济上其实大家看是一样的，但是其实持平的，经济是持平，关键持平在什么地方？关键是 OMG 为什么说 OMG 不利，就是因为光启的 C 位发育都很好，他上来那个卡丁六杠一，哎，光启的后期比 OMG 感觉对，因为厉害一点，因为 OMG 的后期是没有输出的。莫文娜这个英雄打到后期有点酱油，哎、上去了，看看能不能秒掉。好，直接给弹后，这波的话要开起来了，哎，安妮应该是直接要被秒掉，啊、哎，被吸引了，是被辅助，是被 AD 救了，但是这波环还是打不过呀。哎，这波是直接先手放那个勾勾印，但是这波好像是没什么用。哎、卡丁这波应该是要收割。哇，卡丁现在几杠几了？打不 ace 了。卡丁这波现在几杠，但是卡丁这波应该要快烧神了吧？还换了一个，换了一个还不错，还有金身，但是他只是个拖延时间了，死是肯定死了。哎，哇，差一点啊！是卡拉丁没有，卡拉丁没有蓝的 R 了，他已经 R 了很多段了。我觉得刚才卡拉丁应该有蓝呢、啊。卡拉丁是有 Q 的，对啊，我他是有 Q 和 W， 但是他好像是怕莫甘娜 Q 到他，可能就。但是他血量其实顶一下塔无所谓啊。是没所谓，但是我觉得这波就是，我感觉这波这卡拉丁操作挺舒服。其实他当时顶着塔，等他金身消失了，死不了了。卡拉丁那个血管的密密麻麻，根本就看就，而且他还水一点，还是又。对，让无状态这样的都能哎，野怪野怪野怪打死了啊！完成成就，这个版本就是野怪加强了嘛，很多打野都会被打野和被野怪打死，就是因为太贪了，感觉哎这个血量还好，再可以打一个 F 4这样的。这波的话，我觉得光喜自己的失误有点大，这波卡丁应该是能收割的。是的，哎，这波大龙是刚刚有眼看到是位死了，所以说他们 OMG 果断迅速的开大龙。这个位真的是。但那个大龙的话，我觉得打的话可能还是有点悬的。有点悬的，毕竟这大哎这个大招，哇被踢走了，还好。这波小狗是直接绕大圈，是 AD 是没有做出输出来的，但是这波，哇这个安妮会和这个莫甘娜是直接把他们两个前排的那个开位给打半管血，不过这波还是被 OMG 还是被光启杀了两个人。是的。这样这波其实打大龙还挺危险的，其实因为。卡丁主要是小狗第一时间输出不了，嗯、输出不了大龙。小狗是从 F 4那边走到上路去，再走下来再打输出。他这波其实说实话，这波打大龙挺危险的。小狗没有闪现，如果一个没有位移的 ADC， 就是这样进那个龙里面打的话，关键是他跑不了。关键是卡丁太。对，卡丁和冰女都可以搞，而且我搞你的话有中亚可以跑。九杠一的卡丁，这样的话，这又这而且最关键的你看到没有？现在小炮已经三千套了。对，你要注意小炮现在也是个隐患。他现在小炮三千套的话，真的输出特别快。而且首先。最关键是 OMG 右边没有，对，真的没有前排，就是、没有，而且也没有威胁到，没有威胁到小炮的，没有真正威胁到小炮。你说等莫甘娜 Q 到小炮，那除非怎么样才能把小炮杀了？莫甘娜 Q 到小炮，哎、嗯，或者安妮先手开了大招，把小炮直接秒了，那这波他 OMG 就能赢。但是很难很难，对，基本上玩小炮都不会被先手到的。这样的话，这一局来说 ，OMG 现在这个卡丁感觉这局要开位啊。虽然说刚刚他怂了一两波，但是还好。虽然说有输，但整体来说打得还是可以，打得还不错的。对，然后抢一下这个河蟹，这个河蟹的话，在这个大龙争夺战里还是很重要的。因为大龙争夺战，这个河蟹是严。哎，闪现大招，闪现晕住两个人，好，先手 Q 到这个小炮，小歪，小炮是直接奔走，迷之盾啊，这样的话感觉悠哉要死啊，啊，悠哉跑不掉了。哎，不过刚才这个，我觉得这个判定的话有点 bug， 有点问题，就是他中了这个 W 还可以跳走，就是他可能就是。是不是他在莫甘娜就是 Q 了两个人，就是 Q 到我的同时按了 W， 因为你知道，如果你玩莫甘娜 Q 的人，这个人肯定动了，他被禁锢，虽然说可以 A， 但是肯定不能放技能，可能只有一种解释，就是他我 Q 到你的时候，然后他同时放了 W，
就是虽然说中了 Q， 但是还是可以位移走。哎，这波他们没有啊、哦，因为其实他们这波可以打大龙的，我觉得可以打，因为瞎子已经回家了。但他们不知道，他们不知道。对，刚刚其实刚刚玩家光启这波团有点悬的，就是因为哎，其实这样是安妮闪现晕到他。他们这波是最稳的一种处理方法，就是光启不打大龙，反正我也不会吃亏。对，就我回去除了他们继续给你打，反正我也不会有损失。刚刚那个判定是有点怪，是有点怪，又被晕又被控，然后还能跳出去。他先被晕到了，然后莫跟他接 Q， 然后小豹直接跳出去了。火之意志。这样的话，这波的话感觉光。如果那个把小胖秒的话，结局就不一样了。OMG 这波又亏了，因为、其实安妮的闪现是对现在来 OMG 来说特别重要的一点，就他们全靠安妮的闪现来开团。OMG 也意识到现在就是打团必须得先帮小胖，但是小胖这个时候又出了一个水晶丝带，这个时候 OMG 小胖也挺稳的，因为首先最肥的 UZI 现在也是装备已经脱了下来，前期很肥很肥，现在装备经济就是因为也脱了下来，说白了就是那波小龙团。那波就是在这波皇子框住这个日女，但是好像没什么作用啊。你框个日女有什么用？这波光启应该是这波要追着 M 级了。哎，武状态闪现开大，运动三个人开中亚，这波是只运到了位，还是要输，因为这波还是要输。卡拉丁这波已经是无人客栈王输出，优待现在啊，优待应该是要死了。优待死了。哎，小炮也没有一下点死，好，这波卡拉丁一个人到前面去打三个人。因为他有沙漏，我觉得这一波最关键的是点大哥是不应该把大招框给一个落单的日女。首先是你打他打不出伤害来，而且是其实而且最关键的一个点，我不管你全场打不打不赢，我们五个人把这个日女用了所有技能杀了有什么意义？你的你怎么你对他们三个开位点都很肥，这种团战应该怎么打？抓一个辅助来说，他们三个开位点就很。如果说你的大招是可以框到很多人，就是保护队友做一个分割阵型，哪怕死了。但是比如说卡丁突然来了，你把他们后面四个人全部留住，然后我们把卡丁杀了，其实这波也不亏。但是这波搞个辅助的话可能就有点不太明智。而且大哥都看一下这波回放也不肉，大哥现在这波团战那大哥是回头直接回头框个日女，然后日女这个波很 nice， 直接晕住了安妮，然后安妮还是晕住了两个，但是这波还是没什么用，因为杀这个点的话打这个点是很酱油的，作用不是很大。这个卡拉丁是直接闪现过去把皇子给秒了，然后无状态三个人在等卡萨丁的晋升，好，是的，坚持了很长时间。关键是然后利桑德的输出又很高，你看其实小狗能反应过来，但他血量是没了。就这波你看就是光启打野位，其实这波也没做什么，就已经赢了，就三个开有点太肥了，主要是卡丁又冒的了，卡丁这么冒的直接秒，哇，直接秒杀的、这个伤害一个打过去一个 E，而且这波卡丁已经死不掉了，这个卡丁就是他有沙漏已经很难死了。关键光启的前排是个辅助的日女，有控制，有控制，还有那个还有那个抗性，就是你打杀他又很难杀，但你不杀他又一直控你，然后他自己的开位点可以输。这波 OMG 应该光启应该一波不掉了。这波这把的话 OMG 应该是走远了。OMG 阵容差太多了，阵容选的是优势，但是打的有问题。阵容他们其实说实话打到后期其实光启是优势，但是只是说前期的话 OMG 会给他们线上带来很大的压制性，为前期打野是个酱油，他前期只能刷，然后瞎子打野是个强tank。这一局的话 OMG 其实很轻易就能给线上打崩盘，就是一波了吗？抢一波，这波是一个一个过来送，小炮这波是无脑输出，你看大哥就进去换一个大，就一个 EQ 就得出来，就没血了，他已经坦不住了。是的，扛不住伤害。哇，光启是想强行一波啊，真是一波掉了。好，这波我们是恭喜啊，光启一比一拿下强队 OMG。从这局来看的话，感觉 OMG 的崩盘点就是大哥的 EQ 没对了。那个上龙的打野和上路配合导致了上野节奏全无，然后就卡丁太肥了。不要有人小看，为什么就只是一个 EQ 就崩盘？就很简单，像我们以前打比赛就是，我们不要小看任何一个弱队。就是就在你所谓在你眼里所谓的弱点，就光启可能说积分是比较垫底的，但是看你怎么打，就比如说你阵容选好一点，把这个模式比如说你可以用简单模式就行，就没必要把自己这个模式调成地狱模式，结果还把自己给玩脱了。然后还是就是因为大哥的一个 EQ 失误，就是别人眼里感觉哎为什么就是一个 EQ 失误就崩盘了，就是因为他 EQ 失误了，首先卡丁没有死，然后就说然后你瞎子死了，大哥又没有优势，这样的话卡丁一直发育很顺，本身是按照来说卡拉丁是很难打王子的，所以说一直导致这局卡拉丁来和利桑德，卡拉丁和利桑德带起了特别特别开，带起了整个节奏。前期是利桑德带节奏，后期中期是卡拉丁打团收割。那微笑跟卷毛之前曾经也约战过 GT 啊，是吧？
啊，我们以前就是打那个五排，但是约旦然后听说好像各种被治。对他们二队，然后可是啊，挺厉害的，因为毕竟他们现在职业队水，现在中国 LPL 职业队水平都很高，因为现在就是毕竟竞争特别激烈，就是每个队都会每天就，现在比如说一个队，我听他们说一个队一天都打三四个 BO3， 其实就是一天就你醒了打到晚，打到你睡觉，很辛苦的。那你们对于光启这个队伍，就是他们的实力，你们怎么看？光启这个中单和上单其实给我眼前一亮的感觉。我觉得他们换了这个中单，队伍实力比以前强了很多。对他这个中单的这几局发挥很好，中单打得确实好。因为刚刚那句话就是前期就全靠中单带节奏。是的。而且他那波团战，其实他那波 UZI 优势很大的时候，那波在红 buff 那波。我觉得这把如果光启前面前期不是这个立桑德，前期带着节奏的话，我觉得光启这把可能要被 OMG 进入 OMG 的节奏。虽然说就哪怕大哥前面被刷，但是还是要被节奏带起来。对，真的这立桑德前面游走太关键了。是的，那